这首歌其实我在写的时候，其实也是酝酿了蛮长的一段时间的，包括我自己也有这样的经历，就是当你想要好好的去处理一段感情的时候，其实你就是放不下，对，就是因为爱情就是有这么多的这种想要走，那你觉得这段感情其实已经真的没有办法继续下去了，但是你还是放不下，所以才会有这么多悲伤的情歌也好，或者是这种很多爱情舍不得的这种状态的情歌。那我还有一首歌想要送给你，这首歌叫《拖延症》。对，那很多时候在爱情里面，虽然很多的情歌都是讲爱情的美好，但是有时候当爱情不在了，当这个人的心已经不在了，或者说你们两个人真就没有办法继续走在一起了，那就是要割舍，所以千万不要拖延自己的爱情，要勇往直前，拖延症的拖延。朋友聚会，你还是一个人，早已经习惯被明知不问，回答也不是自己想的真，笑着流眼泪，也怕余味问，等一个对的人，等你命中的缘分，拖延自己的人生，拖延幸福的启程，给他的爱是你的青春，却再也不敢去奢求永恒，等一种新可能，等你和我的缘分，拖延自己的人生，拖延幸福的启程，给你的爱是我的相信有一天，故事总会发生。哎，唱这首歌好想哭，但是又不能哭，所以只好流汗。好，谢谢冠哥。那我们就继续往下参观了。那我们的嘉宾，这边，好，我有一张情境照，就是这样怪吗？这个。希望与绝望交叉，结束没有开始的复杂，我遇见最美的事却没能够把它留下。谢谢。